讲师晚安，点好，了，可以开始好，了，谢谢。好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我们开始喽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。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沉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手印，斋月行诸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莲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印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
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惹，琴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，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曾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柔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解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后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寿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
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远兮，邪见深，魔强法弱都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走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往奏风尘客。总性邪臭枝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拳纸上生时节。指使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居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夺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满净土，邪见螳螂能拒彻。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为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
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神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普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王娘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信师虚拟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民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。